巴特跟恶魔到底有什么渊源？这个万圣节特辑给你解释解释。深更半夜的，阁楼竟然有动静，巴特掐指一算，指定是闹鬼了，那他们肯定不敢上去看。第二天早上先问问爸妈，说阁楼上有奇怪的声音。麻吉说你别笑了，越笑越可疑，到点了，别忘了那啥哦。我默去冰箱里提了一桶鱼，拉下阁楼的梯子，就算瞎子也该看出来有猫腻。巴特和丽莎悄悄尾随，听到阁楼有野兽进食的声音，肯定有什么，到底是什么不说又为什么。巴特和丽莎夺命连环问，红墨说你们闭嘴，我辛苦赚钱养大你们四个。麻吉赶紧打断，是三个孩子。也不知道这家的秘密是怎么保持到现在的，红墨就差明目张胆的此地无银三百两了。今夜多云转阴，电闪雷鸣，三个孩子趁着父母不在搞起叠罗汉，拉开阁楼的梯子，鼓起勇气去一探究竟。这里阴风阵阵，还有刚刚挣脱的镣铐，忽闪的雷电间隙，一只黑影发出可怖的笑声。三个孩子逃出阁楼，恰逢父母回家，他们争先恐后地表示在阁楼看到可怕的东西。红墨表示我也怕呀，但作为家里的顶梁柱，他还是提心吊胆的探头。很显然阁楼里的恶魔已经跑掉，麻吉知道要召唤更加强大的帮手才行。他拨通医生的电话，说我们都害怕的东西跑了，家里的秘密实在藏不下去了。火速赶来的医生说出了真相，其实巴特还有一个连体兄弟，没错，当时是我负责接生的，本来给你们分开就行，但是其中一个孩子坏到离谱，我用科学的方法仔细测试，发现一个孩子的成分是纯恶魔，极度邪恶，于是我赶紧做手术分开你们俩，把好的那个留下正常喂养，邪恶的那个叫八恶被关在阁楼上，每周给一桶鱼。巴特表示我才不信，真连体的话我身上能没有疤吗？当务之急是赶紧找回八恶，按照惯例要分头行动，其他人外出寻找，巴特留守家中。按照惯例，巴厄果然在洛丹的这边，他把巴特绑起来，说分开之后我就过得不太好，所以我们不该分开的。可怜的巴厄把生活的苦毫无逻辑的归因要做个缝合怪，巴特说这玩意没那么简单的，巴厄说也没那么复杂，我还用鸽子老鼠做过实验。关键时候医生杀了个回马枪，说巴厄不要慌，我理解你被关在阁楼这么多年心情不好，但是你先照照镜子看看自己的脸。淳朴的巴厄真的看过去，但这只是医生的套路。巴特被解救出来，医生却发现巴厄的伤口不对劲，我明明记得左边的孩子是邪恶的，所以我可能搞错了，巴厄不是那个恶魔，巴特才是。空气中有一丝尴尬，但也有真相大白后的释然，多年的困惑终于有了答案，怪不得这个孩子总是调教不好，早就想换孩子了，就差一个合适的借口。于是巴厄下楼成了乖乖仔，巴特上楼过上阁楼啃鱼的生活，看着他们一家人如此幸福和谐，恶魔的眼泪不争气地从嘴角流下。一颗牙竟然能发展出迷你社会，丽莎刚开始只是想做个实验，看看可乐对牙齿造成怎样的伤害，但是不小心把身上的静电引入了实验皿，牙齿经历了一夜火花带闪电的刺激。早上丽莎把它放到显微镜下，放大到100倍的时候，发现里面竟然有小人活动，似乎还处于刀根火种的阶段。等到丽莎吃了个早饭回来，牙齿世界已经颇具规模，有城镇有教堂，这里发展的速度超乎想象，睡一觉的功夫它到底能进化成什么样呢？第二天一早，丽莎就迫不及待验收成果，牙齿世界的科技已经超过人类，但文明最终的归宿可能就是被野蛮摧毁。巴特发现了这个小人国，恶魔的手指无情地戳了几次，丽莎抢回来之后发现里面损失惨重，像是被怪兽蹂躏过的城市。这天晚上静悄悄，牙齿世界的复仇虽迟但到，他们制造的大型战舰与战机来到巴特房间，对着巴特就是一顿火力输出，虽然不至于要命，但也能打得他满脸包。气急败坏的巴特准备毁掉这里来报仇，好在丽莎及时拦下了他。牙齿世界里突然冒出了奇怪的光圈，丽莎正疑惑间就被光线缩小带进了牙齿世界，稳稳地坐在高台之上。乌泱泱的人群朝拜她，丽莎就是造物者，是牙齿世界的守护女神，而巴特就是这个世界的恶魔。丽莎表示都是误会，他就是我的哥哥。天哪，恶魔竟然是神的哥哥，信仰突然有些动摇，人们对神纷纷提出质疑，如果你这么厉害，为什么好人也要遭遇不测？为什么我会长那么胖？丽莎突然理解了上帝的难处，谁有空理会那么多人的悲欢离合呢？丽莎说你们把我变回去，我会保护你们的。科学家表示那还要研究一个放大机，太费劲了，你不是神吗？你有本事自己去解决吧。讨价还价的功夫，巴特来了，丽莎想要守护这里，但不知道巴特能不能听到。
first-rate work, Bert. 阿特并没有毁掉这里，而是把他带到学校，当做自己的实验成果。校长说：“不用别了，其他孩子放弃吧，谁能干得过这个呢？”丽莎大喊大叫，那是本该属于她的荣誉，但是无人理睬，下半辈子可能要在这里度过了。既来之则安之，我的百姓们，把最好看的鞋子和包包都给我拿上来。红木钓鱼跟姜太公水准差不多，不是为了鱼，而是为了推销自己。外星人的飞碟突然降临，大型娃娃机的爪子伸向红木，按照惯例不可能一次就成功。红木见到外星人就慌了，说我的老婆孩子他们不香吗？要吃吃他们。外星人表示，我们这么高级的文明，像是缺吃少喝的吗？红木心想，那肯定是为了研究人体奥秘吧，来吧，我愿意配合。外星人说，恶心，我们是来宣战的。红木悬着的心终于放下，说打仗请找我们总统克林，下个礼拜就是大选，新总统不是他就是另一个候选。外星人心想，这好办，两个都抓来先。娃娃机就这样把克林和候选人都抓过来，关进复制生物的机器当中。两个外星人变成了克林和候选人，无论选举的结果怎样，他们都将会控制这个国家。红木这家伙看起来不太聪明的样子，放下去估计也没人信他的胡言乱语。克林和候选人接下来的竞选一点也不走心，随便糊弄糊弄，你们选我选他都行哈，这个总统谁当不是一个鸟样。各位选民大爷大妈，给我投票后可以领10个鸡蛋。更奇妙的是，克林跟候选人逛街的时候还手牵手，你让选民们怎么想？这搞不好还要随个份子钱。红木今晚终于抓住机会，冲进会场说他们俩都是冒牌货，都是外星人变的，其效果不亚于孙悟空三打白骨精，唐僧肉眼凡胎怎么会相信呢？保安把红木扔出去，说你去电疗冷静一下。红木很无奈，找外面的花花草草泄恨，却意外发现外星人的飞碟，他把真正的总统和候选人捞出来，然后自学成才，开飞碟去华盛顿。克林跟候选人经过刚才的事情大彻大悟，说搞什么竞选浪费钱，咱们携手共治，抵御外星人。红木心想，那好啊，赶紧给你们放出来。这才像红木的正常水准，他万分懊恼不知所措，以头枪地。红木歪打正着，精准降落，蛇皮走位，瞬间来到两位候选人面前，揭开他们神秘的面纱。知道真相又有什么用呢？你们的法律规定你们必须投票，不投又怎样？你们打得过我吗？本来还想跟你们玩玩，不想把话说得太明白。外星人毫无压力地统治了这里，大家推起小车当奴隶，没实力才搞阴谋诡计，外星人的统治经验又增加了一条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记得点击下方订阅，我会努力更新的。